我就说我这只凤凰，皇后娘娘会特别喜欢吧？小白啊，对于女生的了解，肯定没有我了解的深刻，这个你就认输吧。不应该啊，难道皇后的喜好真的如此独特？这真不是我喜好独特，我是看在钱的份上才这么真诚的。这一个生辰宴会办的真的是热闹极了。这不公平，凭什么你们可以喝酒我不能喝？那这水果汁儿糊弄谁呢？你还需要别人看不起你吗？就你那个酒量还喝酒？你忘了你上次醉酒的样子了？士别三日，当刮目相看。以前是以前，现在的我已经不是以前的我了。而且这都过去多久的事情了，我现在的酒量那可不是吹的，我能够把小白喝倒。就在这时候，李公公端着一壶酒走了过来。林尚书，小林大人，这是皇后娘娘让奴才送过来给小林大人的，这是皇后娘娘亲自酿的花酒，这个酒并不烈，皇后娘娘知道小林大人不胜酒力，所以特地让奴才送了这个酒过来。那就替我谢谢皇后娘娘了，我爹不允许我喝酒，现在他总没有说法了吧。哎呀哎呀，他把那个酒给喝了，你说他真的会喝醉吗？会喝醉的。然后你是不知道这丫头喝醉之后有多么好玩。这个酒真的不烈吗？我记得你酿造的酒喝起来还挺醉人的呀。这个酒真的不烈，就是女孩子家家喝的，她应该不至于连这点酒都喝不了吧。事实证明，至少这一次没有发酒疯，不过他这一次发的是诗风。爹，我做了一首诗，你帮我听一听。大黑夜，大月亮，我爹顶着个大头，哦，大头像什么？大头像个大西瓜。爹，你的头像个大西瓜。西瓜爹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现在不应该夸我吗？